星。星字共8筆。第一不豎，第二不橫接，第三不橫，第四不橫，第五不撇，第六不橫，第七不撇，第八不豎。上下列求。星的字義，同性。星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。上性。南朝梁，江淹石劫賦，日照水而東升，山出波而隱沒。進級，登進。舊唐書，卷74，馬周全，自古郡守，縣令，皆妙選賢德，欲有作星宰相必先使以臨人。名詞。成。如宋代有星玄宗。